好，那因为下礼拜呢，我们要做的是用声音漏光线来控制子弹发射，然后这个子弹发射的时候要有一个声音，子弹发射有声音，而且炸到对方的时候也有一个爆炸的声音所以呢，这个时候你就可以到这个线上Scratch 打 Scratch SCRATCH， 对不对 ？Scratch 然后呢 ，Scratch 里面就有一些很简单的音效你就把它点开，对不对？点开以后呢这里有一个 Create， 你就 Create 这里 Create Create 之后，好，它这里有一个 Sound 有没有 ？Sound 点开，底下这里有增加，你就进去找这里有各式各样的音效假设说了好，我假设说呢我现在呢选一个，好，假设说呢我现在选 Space 里面的这个，我要它对不对？然后我点一下，是不是进来了？进来了以后，然后呢，好，然后呢我这里我就给它按右键 Export， 就是输出，知道吧 ？Export。好，那你可以知道它这个是一个 Wave 档那 APP 它是可以吃 Wave 档，也可以吃 MP3 档甚至那个还有更简单的叫做什么IG 什么OGG OGG 档也可以好，那现在我把它放到桌面，对不对？这个叫 Zoom。好，那这个 Zoom 好以后，对不对？然后呢，我再到这里来，好，然后呢，我这里呢我要放一个音效档进来，对不对？所以呢我就到这里有一个 Media， 有没有看到有一个 Media？ 这里媒体 Media 里面的 Player 呢，我把它拉进来，对不对？对不对？拉进来以后呢，这个 Player One 呢，因为我要辨识，对不对辨识，所以呢，我这个角色是在 Player One， 对不对？是这里，对不对？这里我就给它重新取一个名字，因为这是我的子弹嘛叫 Bulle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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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ound SOUND， 对不对 ？Bullet Sound， 对不对？OK， 对不对 ？Bullet Sound， 然后呢，这里我就 source， 就是我要去上传它，对不对 ？Upload file， 上传它然后呢，一样的我到桌面，对不对？桌面这里有个 Zoom， 对不对？上传，对不对 ？OK， 然后呢？这里声量我可以给它调到100，让它大声一点最高就到100，然后你也可以调9080。那这样好了以后呢，你就可以到后面去发布说我要让它到这里面呢来那个让它那个譬如说我在什么情况下要这个就是 Bullet Sound， 对不对？这里面呢这三个指令就是可以。你如果要让它发出声音，就这个地方。譬如说我声音大过我的光线，我的光线或者我按钮按下去的时候，那我就让它发出声音，就不发射出去，对不对？就可以用这个。好，那当我碰到什么东西的时候，我会炸掉，我有爆炸的声音，对不对？爆炸的声音你也可以用这个 Scratch。你也可以到 Scratch 里面去找那个爆炸的声音那你如果网络上不通的时候呢，你也可以用，因为我们这里都有 S4A， 我们已经有安装了 S4A 了这里面有安装 S4A 了，所以你也 S4A 里面也有类似的音效，你也可以到这里面来找所以呢，你可以到西槽里面，这里有本机然后有一个西槽，对不对？西槽里面有一个这个86里面有一个 Scratch 或是 S4A 这里有一个 S4A， 对不对？ S4A 打开，
然后呢，这里有一个 media 里面就有音效 sound 啊，然后呢，这里就有刚刚我们所谓的有的其他，比如说 effect， 对不对？啊，这里面就有很多各式各样不同的音效，那你就可以来试。啊，你如果不知道这些音效出来是什么声音，对不对？那你可以先在 S4A 这个软体，啊 ，S4A 这个软体你先打开，对不对？啊 ，S4A 这个软体你先打开，然后呢，啊，这里你就可以，啊，这里有声音嘛，对不对？声音你就汇入，啊，汇入，然后呢，这里有 effect， 对不对？我们刚刚不是有 effect， 好，这个，哦，啊，各式各样，然后这个，对不对？啊，这个就是，啊，你就可以试看看说这个声音是不是你要的，啊，了解吧？所以这个是你网络不通的时候呢，你就是 S4A 用我们实验室里面的 S4A 这里就可以用了。那有关于子弹的部分哦，你们就一样的哈、哦，这里就打 bullet 卡通，然后 top view， 那你就可以得到这个哈、哦。那你要注意一下、哦，就是说一样的，你把这个角色跟上一节课做的一样哈、哦，先把它去背进来的时候，你要记得哦，你要看它的角度哈、哦，角度是要向上的哦。好，我们现在角度是向上，所以哦，像这些东西来讲，你去背之后。啊，要让它能够向上哦，哈，知道吧？总之你看到你的那个的时候，就要注意，啊，看它是不是向上，啊，一样的，你在这里，啊，跟今天的做法一样哈、就是说我们子弹的角色，对不对？子弹的角色你就是一样的，再到这里 ，join an animation， 对不对？这里再找一个角色进来，对不对？再找一个角色进来哈，然后呢，这个角色呢，你就是给它叫做 bullet， 对不对？这个，然后呢 ，bullet， 对不对 ？bullet， 对不对？然后呢，一样的，这个 bullet 呢，它应该要比它小一点，所以大概在30到30，它的宽度啊，这里大概是30，对不对 ？OK， 这里呢，宽度，宽度可能再小一点，对不对？20、25，对不对？啊，然后呢，一样的把刚刚的这个图画把它放进来，啊，把这一张图哈汇入进来。好，所以呢哈，我们看到说最后这个角色 bullet 呢，我上传这个 bullet 的 PNG 出来就是像这样，对不对？啊，就这样。然后呢，我要让它跟这个合体。啊，我在程式里面会控制它跟它合体。然后呢，当我按钮按下去的时候，它就会出来。啊，它就会往上飞。啊，所以今天呢，哈，请大家回去之后呢，哈，把这个子弹跟音效，啊，都做出来。然后呢，我们还有一个是 UFO， 对不对？一样的哈，上面会有一只 UFO。啊，一样的，你就是在这里。啊，再找一只 UFO 来做。啊，一样的 UFO， 那 UFO 呢的子弹可以用这个，也可以用这个来拉下来就可以，啊，这个也可以当子弹哦，你把它，比如拉下来，小颗的，对不对？这里可以变颜色，对不对？譬如说我变成粉红色，这个可以当成 UFO 的子弹下来，啊，知道吧？